这个头顶冒烟的男人不是一般人。就在小卡拉要把女人送去西北时，一辆带火的摩托从天而降，用脚摩擦地板，随后翻下车。从车上的包浆就可以看出，这个车主的身份不简单，通红的铁链外加帅气的脸庞，只能用一个字形容，诡异。附近的小卡拉一动都不敢动，接着摇晃着脑袋，将手放在胸口举过头顶。丧彪下令让手下把他结果，然而子弹对他没有任何效果，反手一个回旋镖将男人化为灰烬，而周围也出现了一种无形的结界，压迫感随之油然而生。他转过身发现有小卡拉正盯着他，接着张开血盆大口要将老头的灵魂给吞掉，但觉得他的年纪太老，直接将把他捏成碎片。而身后的小卡拉从后备箱拿出枪递给小胖，在火焰战士转过身时朝着他一顿突突。他发现了地上的小孩，但又出来两个不怕死的家伙。这一次由于子弹威力太大差点歇菜，丧彪又上膛一发火箭弹，随后将小男孩押送到黑皮车上。而男人一觉醒来发现自己在医院，身上只是受了点轻微的伤。他接到一个任务，要将恶魔之子救出，自己就能摆脱诅咒的幸运。他能够通过血气发现男孩的位置，但小帅发现自己失去了这个能力，他必须要在小男孩变异前找到。于是来到了地下黑市，让小卡拉提供男孩的位置，他要在三天内找到，否则诅咒会让他领盒饭。这是一辆火焰战车，男人骑上摩托，他的身体里有个恶魔，必须三天内解除掉自己的诅咒，否则的话他将会消失。而他的任务就是找到恶魔之子。一群小卡拉发现了要来的小帅，拿出了84年的跟踪导弹，通过热成像找到了他的位置，随后将一发跟踪弹发射出去，而他直接找到骑着火焰战车的小帅。小卡拉以为顺利得将他解决，可眼前的一幕让他吓得瞬间哑巴呆住了。只见男人手持铁链好端端地站在原地，显然这超出了他们的认知范围。接着小帅在无数的炮火中将几个卡拉咪送去西北，另一名小卡拉准备逃跑，直接一个回手镖，但地面突然出现一颗手榴弹，一声炮响之下他直接漂浮在天空之上，接着以每秒80米的速度旋转，无数的子弹射到他嘴里却造成不了任何伤害。随后又是酷吃一口，身后的丧彪又拿来了超级武器，但男人的移动速度太快，直接来到他的面前将开关打开，把小帅送到万米高空之上。在一声爆炸声中，他又从火堆中爬出，一群小卡拉拿起 M4 对他一顿突突，但造成不了实质性的伤害。接着他爬到高架之上将设备发动，他新的火焰战车又出现了，驾驶着战车对地面的小卡拉发起进攻，要把丧彪的基地弄成粉碎。而女人已经带着孩子逃出来，他将准备偷袭的小卡拉抓住，接着追上正在离开的女人。不出意外的话马上发生意外，一个头顶发火的男人将女人的身体拽到天上，却被身后的小男孩阻止。他将女人放下慢慢走向男孩，但他似乎不受自己控制，不断地摇晃着自己的脑袋来到小男孩身边，随后跪在地上，在一团乌云中变回了人的样子。男人名叫小帅，他接到一个任务，要将恶魔之子交给上帝，而他就能摆脱被诅咒的束缚，于是把小男孩送到上帝这里。但上帝不是要把男孩度化，而是要把恶魔之子杀掉，准备下手时却来到一个神秘的空间，同样拥有恶魔之躯的男人将这些假上帝送去西北，并且将小孩送到魔神这里，因为他要夺舍这个男孩的身体，从而获得不死不灭之身。就在他准备完成祭祀时，小帅带着小伙伴准备将男孩救出，接着将几名看守者送去西北，两人成功潜入到魔神的基地。大能率先出现将两名看门的解决，小帅偷偷地溜进来，而此时两人的仪式就要完成，一双灵魂巨手正在夺舍，几个信徒被小黑送去西北，而小帅上来就是给魔神一个巴掌，但他的手就像受到什么限制，无法靠近男孩。起来的老头一把将小帅扔到地上，很快就被魔神的手下抓住，他跪倒在地正在等待着恶魔的审判。而小男孩走出，小帅劝他不要成为魔神的祭品，找回本来属于你的自由，并通过意念让男孩签订契约。接着他冲到男人面前吐出一口82年的三味真火，他重新获得更强的能力，叫来了自己的火焰战车，追上正在逃跑的恶魔之主，外加一个第五魂技，用铁链将恶魔之主的车打翻。他缓缓走向还没完成蜕变的魔神，接着将他扔到万米高空，重重摔到地上，而魔神最终回到地狱。小帅也完成了自己的使命，尽管他没将魔咒去除，但他救下了没有恶念的孩子。天使和恶魔只是一念之间，海沧电影带你走进电影原声。